第6季的乔丹不是吃驼鹿就是吃狗鱼，这季选手已经有2位遇到驯鹿群了，不知道会不会有大佬能放倒一头。今天是艾伦参加挑战的第7天，他的荒野豪宅已经初具规模，现在得去看下刺王有没有收获。这几天忙着搭建庇护所，没少费劲儿，再不吃东西，身上储备的脂肪就没了。艾伦提网的瞬间，肾上腺素直线飙升，那感觉就好比搞了一条米级巨物，以前天天暴护都没有今天兴奋。不得不说，这里的资源是确实好，刺网加上钓线一共捉了6条，省着点吃，至少能坚持1周。要是运气好点，再搞一头驯鹿，拿下50万美金就指日可待了。回到庇护所，艾伦赶紧起锅烧火。这些天他还没有吃过1顿好饭，除了浆果和野菜，只剩下孤独。看着满满一锅优质蛋白质，艾伦的鼻子不禁一酸，激动的泪水从嘴角流了下来。鱼肉愣是吃出了手抓饭的感觉。埃米尔今天不打算获取食物，原因是他要给自己过生日。往年家人都会送上大餐，今年只能喝西北风了。可能是老天看他太可怜，赏了一坨可食用真菌给他。这玩意儿煮熟后可以代替咖啡，生日过起来就少有气氛了。回到庇护所，先把鱼煎上，然后削一些真菌到杯子里，完事把碎屑研磨成粉，开水冲泡后搅拌均匀，就可以享受野生咖啡了。抛开口感不谈，还是很爽的。利维这边又出现了精神恍惚，总感觉家里的狗子出事儿了。回去的时候女朋友会跑，要不是考虑到50万美金，前2天他就拍拍屁股回家了。来看下刺网有没有收获吧，万一像昨天那样抓一堆，坚持下去还有点动力。奈何刺网上面不仅没鱼，还被冲到了岸边的岩石上。先不说刺网挂了几个洞，离网都给他理崩溃了。画面来到鲁恩这边，小鱼已经无法满足他了，所以他决定把网眼放大点。这活看着简单，实则一点也不难，稍有不慎很容易把刺网减废。鲁恩忙了几个小时才搞定，赶紧来到岸边下网试水。相比斯汀的无能狂怒，鲁恩可以说是轻车熟路，唯一的遗憾是木筏还没做好，即便脱了裤子也下不到深水区。目前除了制作木筏获取食物，做一张舒适的大床也很重要。鲁恩的想法是先铺一层石头，然后用苔藓和沙子填充缝隙，这样做不仅能有效隔离湿气，还能保存篝火散发的热量。等木筏做好，再做一张躺椅，就可以专心获取食物了。斯汀的刺网下好之后，今天还是第1次检查渔获。别看他网子下的不怎么样，但是在绝对的资源面前，小鱼还是能捉一条的。吃草挨饿扛了7天，今天终于可以开荤了。个头虽然还不够塞牙缝，但是对于斯汀来说意义重大，因为他是一名素食主义者，吃肉不仅仅是心理上的突破，也是开启生存下去的希望。毕竟今天是他第1次杀生，所以烹饪过程十分漫长。煮熟后小心翼翼吃上一口。生存挑战进行到第8天，看帐篷就知道利维出场了。起床第1件事就是检查刺网，那感觉就像开盲盒一样刺激。运气好吃到饱，运气差饿爆炸。结果瞅了半天，刺网不见了。沿着海岸找了一段距离，原来是他自己记错位置了。摄像机放水里可以看到2条，至少能保证今天不会挨饿。利维赶紧把鱼提了上来，给他们一顿物理超度后，剩下的刺网也被提了上来。好家伙，又是一个 Pentakill。这种资源还有什么理由退赛？是时候搭建永久庇护所了。从他收集的建筑材料上来看，庇护所的规模肯定不会小，仅仅是捆绑固定3脚架就费了9牛2虎之力。看到这儿我直接惊呆了，这么高的庇护所真没见过。等利维拆掉帐篷之后才发现防水布太小，根本搭不上去，没办法，只能拆掉重新建。这次他决定把框架改小一点，拿着棍子在2树之间比划了半天，他自己都觉得脑子出问题了，还是把防水布盖回去吧，要不然今晚睡的地方都没有。第9天早上，医疗小组来人了，原因是利维总是疑神疑鬼，感觉精神出现了问题。经过医疗小组一系列检查，节目组告诉他必须要退赛了。得知结果后，利维差点哭出来。1周前他还在喝咖啡玩手机，那是他最想逃离的生活。现在他只想尽快离开这里，好好享受辛苦工作的每一天。